印度城市杰伊瑟尔梅尔烈日高悬，几架战斗机正在天空中迅捷的飞行，飞行员时不时还做出几个高难度的动作来向观众展示他们的飞行技术。正当所有人都将目光投向天空时，令人意想不到的一幕突然发生了。原本灵活的战斗机突然冒出了黑烟，紧接着一架战机便硬生生地砸在了地上，爆炸产生的巨大声音吓坏了在场的不少观众。这是今年发生在印度空军阅兵仪式上的一幕。从天空中摔落下来的战机是印度军工部门引以为傲的国产战机光辉战斗机。作为一款由印度自主研发的战斗机，它曾经以8500万美元的标价让世界各国的采购商们望而却步。为了将这种飞机卖出去，印度总理莫迪甚至不惜亲自为它打广告。但这一次光辉战机的惊天一坠，毫无疑问让印度政府之前的所有宣传都打了水漂。印度武器万国造，熟悉印度的人提起印军的装备来源，往往会率先想到这么一句话。到了今天，印度军队已经拥有了法国生产的战斗机、英国生产的航空母舰、日本生产的鱼雷和炸药、以色列生产的雷达侦察设备、俄罗斯生产的坦克和美国生产的各类枪械弹药。这样的武器装备配置模式带来的后果，自然毫无保留地体现在了印度军队的战斗力和协同作战能力上，以至于印度军队现在已经成为了很多人眼里的笑话。因为本国军队内部的武器装备参数完全无法统一，所以一旦印度军队的武器装备出现任何使用上的问题，就必须送回原厂进行维修。而这里面所产生的费用肯定是不便宜的。当初印度军队曾想用最小的代价来获得各国的尖端军事技术，没想到他们最后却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钱基本上花光了，但事儿还没有办成。无奈之下，印度想起了启动自研武器的工作，但自研又谈何容易呢？早在上个世纪80年代，印度国内就出现了要推进军工装备自研工作的声音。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被印度总理莫迪反复夸耀的光辉战机就被印度官方列为了重点研发项目。为了完成设计任务，印度军方甚至还花大价钱从国外聘请了技术人员。根据印度官方公布的数据显示，这款被称作光辉的战机是一款单座单发全天候超音速第三代战机，其在技术指标上与美国的 F-16战机和苏联的米格25战机同属一代。但美国和苏联早在上世纪70年代就已经研发出了第三代超音速战机。在印度开始研发第三代战机的时候，美苏两国也基本上实现了对第三代战机的列装工作。即便是日本、英国、法国这些国家，也差不多在上世纪80年代中期就已经彻底完成了对第三代战机的研发和装备工作。所以印度的光辉战机从刚刚开始研发的时候，其实就已经落后于世界先进水平了。然而，这对于印度的光辉战机来说，这还远远不是最致命的地方。由于印度军工系统内部贪腐现象相当普遍，各级的研究人员和研究机构贪污经费的现象时有发生。这种情况直接导致印度的军工研发部门花了几倍于同行的成本和代价，却依然拿不出一款第三代战机的成品。直到2010年，印度军工研发部门才正式宣布关于光辉战机的研制工作顺利完成。这个时候，距离其他国家列装第三代战机的时间已经过去了将近30年。也就是说，印度的光辉战机一生产出来就是一个相对过时的产品。这个时候，很多国家都开始着手研制自家的第5代战机了，但印度人还在为他们自主研发的第3代战机而沾沾自喜。2013年12月，由印度自主生产研发的光辉战机终于正式服役了。无数的印度民众对这则消息感到欢欣鼓舞，但这对于印度的飞行员来说，这更像是一场噩梦的开端。虽然印度人声称光辉战机是100%由印度军工部门自主设计和研发的杰作，但只要拆开这架战机，仔细查看就会发现，其内部的零部件也同样遵循了印度军工部门从前的万国采购原则。这款战斗机的发动机是从美国进口的，它的侦察雷达系统是从以色列进口的，而它的座椅和挡风玻璃则是由英国生产的，机炮是由法国制造的，最后这架飞机的装备的导弹却是由俄罗斯生产的。如果从整体的装备体系上来看的话，光辉战机的内部有超过 60% 的零件都是由其他国家生产和制造的，所谓的印度国产战机着实有些名不副实了。可笑的是，身为印度总理的莫迪曾经还替光辉战机打过广告。为了展示这款战机的优越性能，莫迪曾经亲自乘坐着这款飞机在空中停留了数十分钟的时间。当莫迪从飞机上走下来以后，他用轻松的语气向在场的人表示自己的体验非常好，这款光辉战机绝对可以被称得上是整个印度的骄傲。可莫迪前脚刚刚称赞完光辉战机优越性能，后脚就有印度飞行员驾驶着这款战斗机发生了坠机事故，而且印度光辉战机的这一惊天一坠，瞬间就受到了各大国际媒体的关注。
根据报道显示，3月12号当天，一架印度生产的光辉战机在接受检阅时突然发生坠毁，坠机现场瞬间冒起了滚滚浓烟，也传出了巨大的爆炸声。所幸这场坠机事故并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飞行员在坠机事件发生的一瞬间，熟练地打开了座椅上的弹射装置，将自己送出了机舱，并缓缓降落在了不远处的空旷地带。有媒体发现，当天印度总理莫迪还在现场观摩了整个过程，所以这次坠机事故相当于把莫迪本人的脸都给打肿了。印度军方立刻成立了专门的调查组，开始收集这次坠机事故的各项数据和证据。此前，印度政府早在国际市场上公开推销过光辉战机了，他们给出的报价更是令人望而却步。根据印度官方公布的数据，一架光辉战机的零售额就达到了惊人的8500万美元。要知道，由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生产的第5代战机 F-22在对外销售时的定价也仅仅只有8000万美元。有分析师认为，或许是因为印度的光辉战机生产时间过长，导致其中产生的研发成本和生产成本都居高不下。无奈之下，印度政府只能通过抬高定价的方式来收回一部分成本。但每个国家的武器装备采购都会选择货比三家，因此在经过一番对比之后，几乎没有人会购买印度生产的光辉战机。这次的坠机事故更是让印度光辉战机的销售状况雪上加霜。虽然这已经不是印度空军第一次发生坠机事故了，但这却是印度国产的光辉战机完成自首飞的23年以来首次发生这样的事故。所以有媒体也用戏谑的口吻表示，这次的坠机事件彻底打破了印度光辉战机的不坏精神。坠机事故在印度军队中事实上已经算不得什么新闻了，印度军队坠落的地点也经常令人感到瞠目结舌。有的印度军机会坠落在海里，有的印度军机会坠落在训练场上，甚至还有印度军机在坠毁时会引燃附近的民房。更令人感到奇怪的是，不管是哪个国家生产的战机，只要被印度的飞行员开上了，几乎都会发生坠机事故。2019年就有印度飞行员在驾驶俄制苏30战机时突然发生了事故，这架战机最终坠毁在了印度洋里，成为了当时全印度的热点新闻。事实上，自印度空军诞生以来，摔毁的战机已经累计超过了2000架，这个数字放在其他国家的飞行员队伍中，绝对是令人难以想象的。因此，除了印度人喜欢改造飞机的毛病之外，印度飞行员糟糕的技术和理论知识，恐怕也是导致坠机事故频发的关键原因之一。印度的军工产业之所以会发展到今天这样的地步，纯粹是一部分印度人咎由自取的结果。自主研发的武器装备代表着印度人心中成为军事强国的理想，但每次坠机产生的爆炸声都会将印度人拉回到现实当中。也许在未来的道路上，印度的军工部门和高级官员还有很多难题需要去克服，他们面前的道路也注定充满了坎坷不平的各种阻碍。上世纪80年代，印度证券交易所内望着不断上涨的指数，人们欢呼沸腾。谈笑间，一个不可思议的奇迹诞生了。印度的股市竟然超越了香港，一跃成为了最受瞩目的金融新星。消息传遍大江南北，印度人提前开始庆祝，为印度经济美好的明天摇旗呐喊。然而多年后，却有一位印度学者站出来大胆揭露，这一切都不过是新德里蓄谋已久的骗局。纵观近代，印度的历史可谓是历经坎坷，从殖民地到独立国家，印度走过了漫长的征程。印度独立后发展成为了响彻整个国家的主旋律，印度经济将走向何方也成为了人们热议的话题，其中股市的表现尤为引人注目。众所周知，股市是经济的晴雨表，股市强劲往往也意味着经济在正向发展。与大多数人所想象的不同，印度股市起步较早，可以追溯到19世纪50年代。1857年，孟买证券交易所成立，彼时英国人将殖民的旗帜插在印度的广袤土地之上，却也带来了最先进的金融机构，客观上促进了印度迈向现代化。孟买证券交易是亚洲历史最悠久的证券交易所之一，可见其重要性。随后，印度在艾哈迈德与加尔各答等城市先后建立了证券交易所，没过多久，炒股之风成为潮流，蔓延印度。而在1980年代末期，印度股市的亮眼表现更是让全世界为之震撼。当时，印度股市一路高歌猛进，空前繁荣，创下了不少历史记录，甚至拥有了比肩香港股市的能量。要知道，近代以来，香港始终是亚洲的金融重镇，地位不可撼动，香港股市更是积淀深厚。没想到，印度这样一个平平无名的后起之秀，竟然一夜之间超越香港，摘下了亚洲金融的桂冠，着实只能用奇迹二字来形容。印度的非凡表现也引起了众多国际组织的注意，毫无疑问，夸奖是主旋律。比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就曾大力赞美印度的经济前景，认为暴涨的印度股市为防止外汇暴跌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
然而诡异的是，在股票暴涨的同时，印度实际上正在破产的边缘徘徊，根本不具备与股市相称的经济实力。那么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其实答案非常简单，所谓的股市繁荣不过是一场被狂热情绪所裹挟的骗局。短短几年间，在一群意见领袖的煽动下，印度股民的理智正逐渐消失，今天骗局悄然酝酿。在这些时代的弄潮者中，最具代表性的是安巴尼与哈沙德。安巴尼是一位著名企业家，在上世纪他白手起家的传奇鼓舞了无数印度年轻人，想尽一切办法抓住机会，就是安巴尼做生意的准则。与此同时，他也是印度股票的狂热拥护者，在安巴尼的号召下，不少印度人义无反顾地进入股市，渴望大赚一笔。1977年，安巴尼的公司上市，他的股票大计也缓缓拉开帷幕。安巴尼的计划清晰明了，那就是用低廉价格的股票吸引贫穷的散户投资者，聚少成多，穷人的活命钱反而供养了衣食无忧的资本家。他利用虚假公司以远低于市场的价格购买自己公司的股票。不仅如此，在90年代，安巴尼变本加厉，竟然明目张胆地发行虚假股票进行重复操作。那些散户全然不知未来将面对怎样的狂风骤雨。而股票经纪人哈沙德正是处于风暴正中心的人。身为股票经纪人，哈沙德的任务只有一个，那就是渲染情绪，让人们相信股票真的能够赚快钱，哪怕不劳动也会变成百万富翁。为了完成这一任务，这群股票经纪人组成了专业的团队，每日肆意炒作。在他们的操控下，印度股市彻底成了花架子，看上去朝气蓬勃，未来一片光明，可内在早已腐烂不堪。不仅如此，哈沙德还带领团队伪造相关文件，买通银行人员，以行贿的方式打通人脉，在毫无担保的情况下，从银行获得了天价贷款。他们挪用资金，在证券交易所内大肆敛财，前后共有90多家企业受害，总金额超过了 12.8 亿美元。直到1992年4月，这场谎言才被一位记者戳穿。丑闻曝光后，印度经济遭受了毁灭性打击，几乎一蹶不振。这些蒸发的股票市值几乎等于印度同一年卫生与教育预算的总和，多家银行面临清算，甚至有高管因错误判断而自尽。整个股市停转了足足1个月，散户更是赔得血本无归，就连政府内的高官也受到了波及，被指控受贿。诡异的是，在历经如此浩劫后，印度股市中的谎言依旧存在，欺诈与背信似乎已经成为了印度股市的底色。在90年代初遭遇重创后，印度又做出了怎样的反应呢？印度的反应比世界料想的要淡定太多，换言之，骗局仍在持续。当时正值印度开放市场的关键时期，但是印度并未吸取教训，监管措施仍未跟上，造成了多家公司的损失。不少公司辛苦筹措资金后，却被政府斩断前途，声称他们没有满足监管需求，无奈之下只能销声匿迹。甚至就连揭露哈沙德本身也有可能是另一场骗局的开端。权力此消彼长，有人损失惨重，自然有人赚得盆满钵满。事发多年后，曾有知情人士披露，扳倒哈沙德的是另一股强大的力量。所谓的正义披露不过是花言巧语的粉饰，因为有人能够从股市大跌中获益，这才有了哈沙德的锒铛入狱。直到今天，新德里的骗局也仍在继续。印度政府并非遏制骗局的掌舵人，而是骗局的参与者。比如印度国有银行一直以来都被视为欺诈的高发地。从印第拉甘地开始，印度国有银行便成为了高官的储蓄罐，权力与腐败逐渐滋生，为公众服务的机构却沦为了野心政治家的附庸。又比如印度向来被视为外资地狱，这也是政府公然欺诈的表现之一。所谓印度赚钱印度花，政府先用各项优惠政策吸引外国资本入驻，如此一来，印度就能得到经济上的好处，还能解决一定的就业难题。但是等印度榨干了这些外资的价值后，就会开始找茬，利用政治上的优势捏造莫须有的罪名，冻结资产，强迫外资留下买路财。由此可见，印度的经济体系在很多层面上就是建立在谎言的基础上的。从股市的虚假繁荣，到银行的肆意腐败，再到政策的朝令夕改，处处透露着随意的不靠谱感。其实印度之所以习惯撒谎，主要有2层原因。对内，这是稳定社会的好办法。股市的谎言曾经蒙蔽过许多印度民众，让他们白白损失了金钱，也失去了与政府叫板的力量。所有谎言到最后都成为了强者对弱者的霸凌。而对外来说，印度想要以谎言的方式增强自己的国际力量，提升在全球经济体系里的地位。一直以来，印度的梦想都是成为大国，大国经济自然要与大国力量相称。为此，印度不惜打肿脸充胖子，也要维系岌岌可危的面子。然而，只要是谎言，就终有被戳穿的那一天。印度的股市谎言便是最好的例子。
泡沫般的繁荣无法带给国家真正的进步，纵然再多粉饰也不能掩盖印度经济贫弱的现状。与其想着如何将谎言说得更完善，不如回到现实，面对真正的自我。